欢迎收看今天的全球趋势新闻，我是丁静怡。最近有许多台湾人被国外高薪打工的名义所吸引，被诱骗到柬埔寨工作，却被扣护照，甚至囚禁凌虐而加入了诈骗集团。根据了解，平均每个月有超过上千名的台湾人飞往柬埔寨，但回台的人数却不到百人，有90%都不知去向。于是台湾的警察突击机场，也当场拦截即将被拐出国的民众，但此事防不胜防，柬埔寨周边国家缅甸、寮国、泰国、菲律宾也都有类似的诈骗。诈骗集团通常以招募 AV 男优、博弈客服人员、人头贷款等名义来引诱被害者，最后甚至落得被迫卖淫或者是负债累累等下场。这样的诈骗到底多猖獗？他们的手法是什么？看到什么样的职缺应该要提高警觉呢？今天带您来看。台湾刑事局7月14日召开记者会，揭发台湾人被绑架到东南亚从事诈欺工作。之后，警方更在桃园机场拦截下6名即将被诱骗出国的民众，另外接到数十名的海外求助电话。只是有几个人已经被卖到其他国家，恐怕已经来不及救援。而这些结合跨国组织犯罪、人口贩运、暴力威胁等新型诈骗越来越严重，被骗的不只是台湾人。近年来，马来西亚的所谓杀猪盘和卖猪仔也频频地登上了社会版面。受到疫情影响，马来西亚近年的经济相当低迷，马来西亚人受到海外高薪工作广告的诱惑到柬埔寨工作，结果被迫沦为犯罪集团的成员，在网络上进行诈骗。他们无法离开柬埔寨，只能透过家属来向外求援。有，他们会印一本剧本出来，然后你就每天要在那边练，因为你就是你又不能练得太熟悉，因为他会觉得说这样很假，像机器人在讲话。然后每天下班之后，就是晚上就会开始上课，然后会跟你讲，而且他们会就是在你讲电话的时候会装那个录音笔，然后到了下班之后就是会播放出来，然后就看你哪里有错。杀猪盘指的是诈骗集团利用网络交友诱导受害人投资线上博弈的一种电信诈骗方式，受害者的资金往往有进无出被套牢，最终导致倾家荡产。卖猪仔这个词汇的来源是指清末明初时期被骗到南洋、美洲当苦力的中国华工，他们大多被迫签下不平等的劳动契约。由于出海时多被挤在一艘船上，看起来就像是猪只等牲畜被买卖，所以有了卖猪仔的名词。而这近半年来，马来西亚华人被卖猪仔到柬埔寨的事件频传。根据许多诱骗到海外进行诈骗的受害者说法，在柬埔寨、缅甸、泰国甚至远至杜拜建立的基地，诈骗的大多是中国人。而在这些中国犯罪集团底下被迫卖命诈骗的马来西亚华人多半自称为猪仔。这些猪仔如果想要脱身，就必须得先还清给公司的债务，也就是被转卖给另一家公司的赔款，他们俗称赔付。另外，在泰国东部的沙角府日前也侦破了一起诈骗案，一共7女1男被骗到柬埔寨从事电信诈骗。泰国国家警察接收到求救的请求后，联合金边大使馆与柬埔寨方协调，才成功从人口贩卖集团当中解救受困人员。根据其中一名女性形容，她受高薪引诱前往柬埔寨西哈努克市，与当地的中国犯罪集团人员一起做电信诈骗，欺骗泰国人。她不愿意做的话，就会遭到对方虐待，被囚禁，不给饭吃，还强制要求他们用钱才能赎身。因为凑不到钱，这名女性还被用电棍殴打，后来她甚至被犯罪集团人员抽血，还被电击到昏迷。据说犯罪集团下一步正准备把她的器官分解拿去贩售，所幸是在最后关头终于获救。在网上开小会所，然后就会有那种男的就会说什么想约他在哪个哪个地方，想要哪个哪个地方的妹子，然后就给他介绍。其实那些图片都是假的嘛，就是网上盗来的图，然后就会骗他嘛，就跟他说要充会员才能叫那个女的去找他，但其实都没有，都是虚拟的那种。She tells how she and others were constantly abused by the company.
打人啊这些事情，他都会当着面说，不就当着大家的面去做，不会私下处理啊什么什么的。他就会看你不会有业绩，他就是拿着电棍在你旁边走的时候，看见你没有业绩，他就会一大棍给你敲上来，就说他打那下就被吓到了嘛。另一名泰国受害人也透露，他也曾经遭到电击到昏迷。他在柬埔寨的两个多月被关在一间小屋里，不知道身处何方，只能够等待着被抽血，也不确定其他人是不是也是同样的遭遇。到了晚上，他会听到至少3到4名女性的哭声。根据了解，通常这些受害者会先被抽血，当他们无法提供血之后，甚至会被摘除器官，像是眼睛、角膜、肝脏、肾脏等器官贩卖。根据调查，目前也有将近3000名的泰国公民被骗到柬埔寨当非法劳工，90%都是违法的。其实这样的诈骗手段不是现在才有，就有网友分享自己的父亲年轻的时候走了歪路，吸毒、贩毒、窃盗，还到处借钱欠债来帮家里制造了不少麻烦。直到14年前的某一天，他告诉家人要和朋友一起到柬埔寨工作，还夸口会赚大钱，等他发达了再接小孩们过去玩乐。没想到网友父亲到柬埔寨没多久就出事了，家中一直接到自称父亲朋友打来的电话，说明父亲出事了，快要被抓走，需要一笔钱才能救他。朋友解释，父亲被诬陷贩毒，准备送进监狱，需要钱才能释放他。但家人因为早就对他的行为失望透顶，只有爷爷心软，愿意付钱。但后来他的父亲被抓到哪，是否真的收到钱了，这些状况家人始终无从得知。直到某天收到柬埔寨台商协会的通知，表示网友父亲肝硬化抢救不治，需要一笔钱处理后事，好把骨灰运回台湾。经过多重的管道重复确认后，才真的证实网友父亲已经过世。好端端的人去了柬埔寨，没想到回台湾时已经是一罐骨灰了。网友也奉劝那些准备去柬埔寨工作赚大钱的人，是真的得三思。这些海外诈骗集团虽然对外宣称有高薪可领，但其实到当地之后，住宿、吃饭、日用品都要另外花钱，工作上犯错也会被扣钱，最后反而会负债。而一旦被诈骗集团认为没有价值之后，就会再被卖到其他公司。如果大家看到下列几种情况，可能要提高警觉：第一，人力银行的高薪工作机会；第二，脸书上的职缺招募国外人才；第三，网红发文分享赚钱机会；第四，在 IG 上推荐的爽缺；第五，社团分享的高薪工作、出国贷款、海外代购等等。那要是被骗了要怎么脱身呢？全球反诈骗组织 GASL 是一个为世界各地的网络犯罪受害者提供支援的组织，成立在2021年6月。 GASL 的成员包括创办人，其实都曾经是网络诈骗的受害人，他们主要扮演协调者的角色，协助受害者家属搜集资料，帮助大使馆和家属沟通的工作更有效率。 GASL 近2年积极与东南亚的警务单位联系，打击跨境诈欺，也关注柬埔寨嚣张的人口贩子，指控数千人被诱拐到当地沦为血奴。而 GASL 连月来是不断提供被害者情资给台湾刑事局，借此寻线侦办在台的人设集团。但该组织8月6号在脸书公告，即日起是拒绝受理8月3号之后还前往柬埔寨的台湾及马来西亚人的营救案。他们解释会选这个时间点，是因为政府、警察还有媒体都是费尽心思在宣导。那如果台湾人还抱持着我去试试的心态，老实说就是侮辱国家、浪费资源。毕竟 NGO 来说，平均救援一个人就要花$3000，救出之后的照护、安置与返国都需要庞大经费。数千人要救的话，单凭台商或是警方都无力支援。目前估计已经有超过5000名的台湾人被拐卖到柬埔寨的人口贩运案，向台湾政府求助的人超过200多人。高薪打工一直是人蛇集团惯用伎俩，但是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看到高薪又轻松的诱惑，一定得提高警觉，小心不要落入陷阱，否则丧失的可能不只是金钱，而是连命都没了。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全球趋势新闻，喜欢我们记得帮我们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持续追踪我们，我们下次。